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GA 国文念语教室。今天上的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6到10题。第6题，三项同步发电机在满载时限电压为400伏特，在无载时限电压为420伏特。此发电机的满载电压调整率为多少？电压调整率的公式，它会等于无载电压减满载电压去除以满载电压，所以算出来的答案会等于 0.05， 就会等于 5%。所以第6题答案我们选3。第7题，某电感器电感为10迷你亨利，储存能量为8焦耳，则电感的电流为多少？这时候我们就要代入公式。W 会等于1/2乘上电感再乘上电流的平方，8呢会等于1/2去乘上10迷你，再乘上 I 的平方，所以说我们 I 的平方它会等于1600，我们把它移项除过去，所以电流会得到40安培，所以第7题答案我们选到4。第8题，它机是直流电动机的场电流固定，若转速为600转，反电势为12伏特，若反电势变为20伏特，则转速为多少？电压跟转速的关系应该是成正比，所以我们电压去比上转速，成的就是正比。那我们把条件带进去，12去比上20，它会等于600转去比上 N2， 所以我们 N2 呢会得到1000转。那它题目的选项都没有，所以这一题是送分的。第9题，在单向变压器额定为 100K 伏安，2400伏特比240伏特，若高压侧开路，在低压侧量测到的数据为240伏特、6安培跟300瓦，下列何者正确？好，这题它在高压侧开路，很明显它要求的就是铁损以及功率因素，因为它做的是开路试验，所以说这题只要是求电阻、什么电抗什么，我们都不用去理它。好，那看一下第3个选项，铁芯损失为300瓦，它量测到的数据是300瓦，所以它的铁损就是等于300瓦，3是正确的答案。那4呢？功率因素怎么去算？功率因素就是用我们的频率，更正哦，用功率去除上电压去乘上电流，300去除上240去乘上6，那算出来的数字会非常接近 0.21。好，所以第4个选项是错的，答案我们选3。第4题，某台3向6级60赫兹的感应电动机，运转的转差率为 0.03， 输出功率为3000，那输出转矩为多少？功率会等于角频率去乘上转矩，所以我们的转矩呢，它会等于功率去除上角频率。那角频率我们又可以把它写成2π去乘上转速，再去除以60。好，这时候我们要先求转速，120乘上频率去除以级数，所以这边得到1200，这是同步转速。那转子转速呢，它这边有给你转差率，用1减去转差率，就是它的一个转子转速，所以算出来的答案为1164转。那我们再把它带入这个公式，这个输出功率是给3000，然后这边2π去乘上1164，再去除上60，所以算出来的答案大约会等于这个，这边算一下，3000去除上这个121.8，所以算出来大约会等于24.63。那这边你要注意它是公斤米，但它题目要给的是牛顿米，所以你的这个要再乘以 9.8， 所以 24.63 再去乘上 9.8， 就是我们要的答案。所以算出来大约会等于这个241。
2.3，那算最接近的一个转举数字就是答案就是选250，所以答案我们选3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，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。想要报名授课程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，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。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。今天总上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